你好，欢迎收看新闻面对面，我是谢仲，我是古怀萱。台北市长两大阵营的司法战今天正式开打。你不是讲说前面大家已经有案例吗？案例是一回事，但在今天针对 MG149 这件事情，北检有动作。好，这是最新的动作，在今天下午一连串的新闻要带你来看清楚。先是什么状况？先是 PTT 啊，他爆出说这检调搜索台大医院，北检否认，这是在下午的1:39。而接下来可以看到新闻当中，这是在下午的2:30的时候呢，有一张新闻说，原本否认的这台北第一检署呢，在刚刚啊承认，在今天台大医院叶克膜组长蔡碧如，他们他说已经到这个北检的是接受了这个侦讯。那么讯毕之后呢，并且是跟着检察官来一起到这台大医院呢去调阅相关的账户资料。那么接下来呢，到这个下午的3:00，我们所看3:26的时候，一个最新的新闻是认了，台大医院说检调来拿账户资料。那么接下来也看到，就是科办呢就赶紧发出了这个新闻稿，最新的是什么样的状况呢？上面写的是柯文哲办公室律师团发言人，那么这个是袁秀慧律师表示，台大医院叶克膜小组组长蔡碧如小姐在今日系主动与检察官到这个台大医院调阅相关资料。好，那这算是第一场的所谓的司法战。那在昨天的时候，昨天你可以看到一周刊有登出来，就是包括柯P阵营里头有没有沙盘推演这些，然后今天看到这样的一个北检的一个动作。但是刚才所念的所有这些过程，待会儿我们来看看真正的内幕到底是什么。在这过程当中，台大医院说检调来拿资料，你记不记得那个过程有点很客气？检调如果是搜索的话，感觉上不会是这个样子。那为什么会是这样子？而包括这个过程当中，蔡碧如他是怎么样去接受讯问的？这个整个过程，待会儿来听看现场的来宾告诉你真正的过程到底是怎么一回事。两大阵营在面对所有的人在检视他们的财产问题的时候，各自摆出来的态度，面对民众的态度，是大家真正要检视的。好，柯P阵营包括 MG149这些事情，包括从昨天周刊一直到今天，检方有所谓的讯问的一个动作。那对于连胜文来讲的话，不管是金汇 TTR 的事情，或是讲说有没有所谓的证照的一些的问题，这些问题对连胜文来讲是已经是昨日黄花，还是事情才刚要开始呢？今天有杂志也用了前世今生那个词，你看了？好，这样来看，这是最新一期的新新闻周刊，它上面写的这样的一个标题是写着说，假如我像他一样有钱到算不清楚一个问号。那么接下来说连胜文的前世今生，有没有这个前世今生不是上辈子？跟人不太一样啊。对对对，他是用这个钱跟这个金。而对连胜文来讲的话，整个阵营在面对到所有财产检视的时候，又是什么样一个态度呢？最近大家又在检讨有关于连胜文一些财产的一些问题。我就讲 MG49 罗淑蕾委员打了要打柯P的，但是感觉上怎么搞的？连胜文的财产也被拿出来再打一次，好，一次检验个清楚。来宾能够告诉所有的观众朋友，谁是真的经得起检验的吗？来，为你介绍今天邀请到的特别来宾。好，现在就是立法委员纪国栋，主持人相亲，大家好。那是柯文哲竞选总干事姚立明，大家晚安。在台北市议员也是连胜文的阵营顾问李欣，大家好。那是立法委员也是这柯文哲志工秘书长李应元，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这是文化大学政治系教授杨佩胜，大家好。哎，资深媒体人陈敏凤，大家好。来，我们来看最新的新闻画面。北市选战，柯文哲叶克膜办公室爆出窃听风波，当时在场仅7个人，究竟内鬼是谁？用人不疑，疑人不用。我办公室都是我的秘书同事，我相信他们。媒体质疑是柯营有内鬼，但柯文哲则定调是遭到了窃听，形同水门事件的翻版。对于台大同仁竟然遭到窃听，柯文哲也替下属抱屈，强调要透过司法让真相水落石出。叫姚老师啊，还是要去警察局报案的。我也是希望说，让这个事情的真相可以知道了。窃听疑云再为柯文哲选情投下震撼弹，是否有串供之嫌？检调第三波调查立即调阅台大账户资料，并约谈蔡碧如，柯阵营危机处理能否化危机为转机？而面对了连胜文要求对赌，请会计师来查核双方财产，柯文哲也高分贝回应，要连胜文先比照办理，公布财产所得，甚至是连家基金会的运作细目再来谈。柯P再度把球丢回给连阵营，选战倒数65天，连柯双双陷入了金钱危机。最新时事就在新闻面对面。
好 ，MG49 这件事情一路下来，从当初大家去按铃，你可以看得到那个按铃的动作，但那个动作到了今天正式由检方介入要调查，整个过程再让你看一次。来，怀萱。好，来看这剪掉动起来，先要从这个9月10号这一天开始，因为这立委罗淑蕾开记者会，指控柯文哲 MG149账户告发柯涉嫌贪污洗钱以及违反这个税捐稽征法。好，23号这天有个风传媒的报道说啊，近日这个剪掉火速展开侦办，执勤人士透露，剪掉在将近这一个星期以来呢，已经是针对这 MG149账户前后约谈了3批曾经经手这个账户的台大医院内的相关人员。那么到9月25号的时候，北检否认什么呢？因为有这 PTT 乡民啊，就在这 PTT 爆挂，就说这个剪掉搜索台大医院。那么到了后来呢，就看到原本否认的北检承认，在今天蔡碧如已经到这北检接受侦讯，讯毕之后呢，并且是跟着检察官到这台大医院去调阅了相关的这账户资料，就看到这北检启动调查。好，那么下午的时候呢，也看到科办的这律师团发言人就说，蔡碧如主动与检察官到这台大医院调阅相关资料，经过蔡同意后，主动提供相关资料给检察官带回。MG149账户并无任何不法，科办会配合检方相关调查，尽速厘清真相。那么至于柯文哲本人，他就说啊，不晓得检调要搜什么，若被约谈，很坦荡，要查就查。好。这个是刚才一开始告诉您所有在今天这个新闻发展的一个过程，因为本身当律师，你看这个新闻，它跟一般的状况有一点点不同。为什么呢？一般各位观众，你只要看到，因为我想所有的观众朋友长期看我们节目的话，国内只要有大规模的，不管是搜索啦或什么，你知道这些新闻是盖不住的，这些新闻很快就会出来，而检方的搜索呢，也不是一时半刻就会结束。只是这个新闻从一开始是 PT 先爆料说，哦，检调搜索台大院，那北检跟你说没有。然后接下来呢，北检就说，哦，北检是说我今天台大医院的叶克膜组长蔡碧有到北检接受讯问，讯毕以后是跟检察官一起到台大医院调阅相关账户资料。我只能说这个用字遣词是很客气的一个型，跟一般你看到搜索的感觉不太一样。接下来呢，出现的是台大医院说检调是来拿账户资料，也不是搜索。 OK， 各位，你知道拿跟搜索的不同吗？拿的话是你大概告诉我有什么东西啊或什么，搜索在检方是一个强制动作，你把所有东西全部打开，你不用开，我的所有的人包括调查局的人会全部整个翻过来一次，然后所有我要的东西全部带走，就是这个样。然后呢，柯文哲办公室今天发的声明，这里面有一个词特别提到说，蔡碧如是主动跟检察官到台大院调阅相关资料，那包括到检方去的那个动作是检方约还是蔡约？这之中到底有什么一些玄机？杨老师，请问一下，这里面跟一般看到的搜索是不一样的，所以不是搜索。因为不是搜索，当然不是搜索。要是搜索，干嘛会？那检方就会证实说是搜索，对啊，就抓他就证实了嘛，就好了嘛，然后就按照刑事诉讼法规定办理。对，简单的讲，我让所有的观众朋友们了解一下，现在是他自案，好像大家都知道，他自案没有被告。搜索是要有被告，要申请法官申请搜索票，才可以搜索。所以现在没有被告，就表示罗淑蕾告的那个资料啊，检察官看过了。我也跟各位报告一下，这个他自案不是昨天才列的，从罗淑蕾，如果我没有记错，9月11号还是什么时候，大概就分成他自案了啊。然后，当然谁告发去看到书面的资料嘛啊，如果有成为犯罪的证据，他就把它变成真字案，就一切就传人就好了嘛，就开始办案了。可是呢都没有。可是昨天因为有这么一个窃听案，各位都知道，我昨天也没到现场来，昨天有这么一个大窃听案，我们觉得这个事情再这样拖下去啊也不是办法。所以我们的希望这个案子啊，因为问心无愧了，这当然是前提了哈。如果今天问心有愧的话，大概不会这样办了啊。我们巴不得希望早点结案。这样讲好了，好不好？我用白话文讲，如果这个案子能够在选前就一个月，比如说从现在开始以后的一个月，我们希望检察官如果一个月能办完，然后最后把它签结了，就这个案子结束了，没有任何的，因为他自然就签结就签结掉了，然后没有任何的犯罪可的记录，因为他也查了，那是不是在选前市民就给了罗淑蕾两大巴掌了？就结束了嘛？这都我们的主观希望，所以我们就巴不得希望检方啊，有完整的资料，早点判读，早点结案，这就是这个过程。所以呢，我们希望
检方，因为检方现在只有罗淑蕾的资料，然后我们公布的资料，检方又没有来拿，也没有通知，就干脆我们主动提供嘛，可以吧？所以蔡碧如今天就请了检方到地下室，然后呢就报了那个电脑，那个电脑还是刘如意的电脑，各位都知道是刘如意在管那个账，最有问题的被质疑的账就报了刘如意进，因为如果是搜索的话是你不要讲话，对对对，我来看我要什么嘛，对不对？要的话我就告诉你说这是我的电脑，这是刘如意的电脑，把刘如意电脑带走，就这样子就结束了。所以本来检方还请大家就不要多讲，可是消息为什么会出来呢？这理由很简单，因为公权力进到台大之前啊，要履行一个他们习惯的动作，要通知台大一下，啊，就是要通知，所以台大公关室就被通知了，说台大公关室说你们要来干什么？哎，不是，我们要来，我们要到你们地下室啊，然后我们要这样做，拿个电脑走啊，告诉除了蔡碧如领了大家来拿走资料之外，我要通知一下台大，当时，所以除了蔡碧如跟检方以外。大概就告诉台大公关，告诉台大公关室以后的告知的东西都还没拿走了，那个到下面搬没搬走呢，就有一些媒体就疯文了。所以 PTT 为什么第一个知道啊？这我就蛮佩服这个 PTT 的。要是所以你们是主动出击，是你们主动，当然的，包括蔡壁如是主动。不是，我先讲了，不是。今天早上这个我就不讲这个细节啊，因为检方有指示。检方有指示，我们。这个我可以稍微讲一些，可是他只是蔡碧如，啊，过程一个都不要讲啊。可是小心侦查不公开啊！不是，这他我没有侦查不公开嘛，我越公开越好，我巴不得很公开。那可是他有指示我就遵守啊，我一定要遵守。那事实上我跟各位报告啊，我讲得很明白啊，我也希望检方能谅解，我在这里一定要讲的。从11号大概11号、12号，我忘了哪一天了，好吧？那列为八字案，其实早就有互动了，早就有互动了。OK， 你们跟检方本来就有互动，绝对不是只有今天有嘛？因为我们的立场非常简单，我们希望检方越大越快，越快了解实情，我们就越有把握这个案子结掉，越慢对我们越不利，这是我们的。结论好不好？那检方愿不愿意这样配合，我真的没把握哈。可是有一点我们可以做到，其他我们都是被动的。检方如果有完整，越完整的资料，越多的资料，那应该越容易结案嘛，对不对啊？除非检方认为说这些资料还不够，我再来真正的来搜索，哦，那当然是检方也可以做。那我不知道未来会，可是现在是不是？现在是我们蔡碧如带的人来把东西给他，请他带回去，就这么简单。OK， 所以我希望呢，我希望这个未来啊，我也是恳求，我也是呼吁，我也是，不管怎么样，检方赶快看资料，虽然他又在那里说了哈，说，哎呀，这个马上就要周末了嘛，啊，怎么样？那我就希望巴不得他能够今天就熬夜开始看，如果看不懂的，那是不是请蔡碧如再去给他一笔一笔说明？不能说明，刘如意也可以一笔一笔说明，尽速尽快完成判读所有 MG149公账私账所有资料，然后呢，确定有无违法，然后呢，就对外。做一个法律的一个侦结 ，OK 啊，或者起诉的动作啊，如果有违法当然起诉，然后这个事情就至少告一段落嘛。所以姚老师今天听姚老师这样讲一个动作，新哥意思是那个态度是用一个相当于上次公布资料一个，我上次问柯B的那个，就你们是要用一种态度，那种坦荡的态度去，包括连昨天的一周刊里面讲说，哎呦，你们有没有沙盘推？姚老师听起来他们今天这个态度的动作，意思就是说。我一点都不担心这，我也没有要串什么东西，所以检方，我主动跟你讲，所有的资料都给你。不是窃听的事情，我们真的不知道哈，它是突来的。OK， 所以我们才会想说，哦，这种事情都发生了。因为我们不想，因为我也不敢讲这，我们从来没讲这是检方这检调单位做的，我们一句话没讲。OK， 那我们也没讲是谁，甚至于蔡碧如刚才在讲，我都信任我们的同仁。哦，那我也听了那个录音带。我是从都听完了。可是我们也不要再多想，我们只知道这个案子再这样子，今天来一个窃听，明天来一个传讯，后天再来一个搜索，然后又折腾到11月15号，都快选举2个月，然后检方再传一下柯P，大家都欢喜快乐了，
那这种事情，这样，那我们能这样做事吗？这样好不好？我们都主动来。如果你不来，我最好这样子：蔡碧如、刘如意、柯皮，然后来，就一起到你来，你当天就全部问完，然后我们所有的资料、电脑，我们全部摆在你面前，这样不是最快乐 ？OK， 来，我们巴不得检方拜托拜托啊！好，拜托拜托。他们的态度就是摆的是这样。立明啊，这个这两句我们还是老朋友了，这个都是法学上面是很有素养的，怎么越讲越像是一般人讲话的没有法学素养？第一个嘛，刚才讲说没有被告，罗素雷按您申告的对象很清楚，怎么会没有被告？因为他转证，他要不要转证是另外一回事。对呀，他是说因为他字不能先列他字嘛，所以今天你刚讲说没有被告，没有被告，现在怎么没有被告？现在是罗素雷被告，不是检察官的被告。抱歉了，请搞清楚，请搞，这个是法律专家，让他来判断。没有，我说的法律真的不一样，他是主持人不宜介入。什么叫不宜介入？主持人才宜介入了。被告，刑事诉讼法，这样好了吧？刑事诉讼法，大庭申告对象很清楚，不是没有被告，只是对检方来说，他现在列他自案，是因为他还要收集这足够的证据，看是不是如所谓告诉人所提的。这个是第一点，这个看起来你这个讲法是不精准的了。那第二个，你们说是蔡小姐她主动去，好像你像张显耀一样，那糟糕了，我所了解好像不是这样啊，是检方打了电话就请他来的。我刚没有讲，你刚才讲的，我没有，我说主动给他资料，他不但这次去了，而且在9月11号双方就有互动，今天早上去，别再插我讲话了，去的过程，那你要讲你就讲，你是专业的，可是我没有讲你的专业，我没有讲说谁打电话给谁啊，某甲打电话给谁，谁到台上讲，我都没有讲。这个时候啊，我跟你讲，这样说，这个时候就是面对了，因为确实有人按您申告嘛，那现在好了，又有这些什么这么多的，这所谓又有什么现在现出来，没证据，那所以什么事情都不能办，那是你的说法，不是检方检方的说法。好，说我要这样说的，今天检方采取这个动作，当然是合理嘛，就是有人申告了嘛，而且现在你看看《一周刊》又把闹得这么大嘛，他不可能不动嘛，只是看起来检方显然有压力嘛，就是说他也确确实实是很低调嘛，就是我通知啊，这个案子的关系人，请你到检方来，我来至少要讯问嘛，讯问完了以后呢，他当然还是需要收集进一步的资料，因为有人会讲说。这个我们的这个罗素雷所给的东西都不全嘛，而且你都公布在墙上，表示说至少公布在墙上是完整嘛，可是检方也没办法拿，也显然也不能说我就到了你的竞争总部就把你公布出来去查扣，因为基本上他也不是原件嘛，检方当然希望还是需要有拿的原件。好，这件事情很清楚。第三，我也要说的是，今天从我们的角度来讲，我们终究不是被传的，不管是证人或者什么等等身份。姚老师，现在我们姚总干事啊，看起来是开始有一点点要影响侦办的进度了。检察官办案，他怎么会受你的影响？以前我们也常常讲，一到选举的时候要办案，哦，这会影响选举。检察官、检察总说得很清楚，我们办案是按照我们既定的步调，不会受你选举或不选举的影响。所以我想这点要说清楚。刘先生，请问一下，今天检方如果照您刚讲，就是说，就您看媒体啦或什么，你说是检方通知蔡碧如要来嘛，对不对？姚老师刚刚有提到说是蔡碧如主动要把资料要提过去，可是昨天一周刊出了这一篇，今天检方就是有电话通知，或者会不会引起很多一些不当的揣测或遐想？就有人问，因为你刚看 PTT 那上面就有人就开始在讲说，哦，你看那什么什么司法的一些什么动作就开始了或什么，他就会赋予像这样的一些联想。所以这件事情啊，现在检方不方便说，因为他叫侦查不公开。我想科办很清楚了，到底检方什么时候去联系的我们蔡碧如嘛 ？OK， 这东西我们今天在我们来讲很清楚，我们不知道。我们的立场就是我们绝不会去凹说啊，他早就通知了，我们不会这样说。但是科办很清楚，这事情后面将来一真相也一定会出来，所以今天我来这样说，诚实不必担心减掉单位什么快跟慢，你如果真的没有事，担心什么？他快慢都是我当然担心，你不担心嘛？就我们来讲，我们都不急，你们急什么？我很急啊，因为11月25号选举，我当然还有65天，不要急啊。执政党讲的轻松，但是啊，就是连民主先进的国家。也发生过水门案这样的事情，就这件事情，当然不必然是类似这样的。我们是说，就过去，不管是说，当我们都一片觉得说台湾已经民主一片光明了，
元帅东征的黄信介，还发生这个票箱被作票了，对不对？连黄信介都被作票了，你看这个，所以民主这件事情是大家要随时去呵护它，去关注它，去随时注意，才不会被不当的国家的力量还是不当的各种手法。今天凭什么说他是教唆？什么说是串证？连检察官都说不是搜索。这个媒体按照这个我们这个相关的法令啊，这个昨天这件事情是违反秘密的这样的一个刑法的犯罪，相关是必须要罚有期徒刑3年，拘役或者是3万以下的罚金。我想这个大律师非常清楚，就是无故利用工具或设备窥视、窃听他人非公开之活动、言论或谈话，这是法律上非常清楚，这是违法的，甚至这样的东西都不能够在媒体上公开。我们是因为基于说我们坦荡荡，所以我们不去就说就这个事情去论、去争论，啊，还是说去告发，就这件事情，就还是说就是有建议，因为某种程度蔡壁如总是是和柯医师是一个长期的共识，不然的话蔡壁如是蔡壁如，今天他是一个台大的专业的这样的医疗的工作者，我们应该尽量维护医疗工作者救人命的这样的一个环境，对不对？那柯医师他讲的嘛，你有什么问题垂挂柯文哲，我负担一切，我承担一切，不要去妨碍台大医院的专业的工作，还包括这些啊同仁的这样的一个工作的一个免于恐惧的一个环境。就这个部分，今天很清楚的嘛，不管怎么样，是蔡壁如，就是说，第一个首先是当然是检方说这不是搜索，但是因为总是有这样的一个动作，有到那样的一个过程，那这个对社会来讲，你不去说明，总是会引起不必要的哦。所以蔡壁如，你看他一直都是坦荡荡，他除了说这个是集权国家吗？他昨天这样的愤怒。对，我是在这边工作。对，立伟，你刚刚一直要强调说这个不是搜索，因为包括看你们的新闻稿或什么也讲，姚老师刚刚也特别要说是主动在提供那样一些资料，因为对所有的观众来讲，就对我们台湾人来讲，那个检方如果发动搜索，虽然那个结果不代表说就一定有罪与否，但发动一个搜索，对大家会讲说哦，你看。逮几天是抓掉，那不那还跟人去抢人身上。所以为什么这件事情对选举？今天柯文哲那不被算计，有这些事情吗？我们简单的问，就哪一人不被算计，干嘛叫逮几？好，这第一个，第二个，柯文哲就说，如果我啊罗淑蕾立委，你这3个月半年，你已经查那么多，你又那么专业，你俩武力人拿一个挖洗钱贪污的证据，那么一刀毙命 ，OK， 我马上一干完，打给侬警察，但没有嘛，所以我们也就把所有的东西都公开了，而且说只要连胜文先生啊，立哪委任，哎，青菜郎来，我们都给你看，这已经在选举上都公开，还在走讲公共啊，现在是目前这案子已经往前走了，我公了，因为这个都有关系嘛，这个就是包括今天蔡壁如会那么主动的请检察官说，他可能在那边约谈之后，对不对？他也不一定需要请检察官就来这边嘛，也不一定嘛，检察官本来没有这个进度，他也不需要这样。OK， 就像说搜索是另外一回事情，但是这件事也是你们说的，我在讲嘛，也是您讲啊，我在讲嘛。但检察官就是说不是搜索，是他讲的，搜索是很严肃的一个动作。那今天就是蔡壁如的嘴巴，他一没唱没掉几条秘密，我们已经知道个性就这样。他就说我主动来到这个地方，然后就主动说这个你需要看什么东西，向你说明之后，那检察官你说需要带这个你就带去，好，就是这样嘛。那个我要讲说，当时我们开记者会这么坦荡荡，柯医师早期的一直坦荡荡，到今天坦荡荡，就是基本的精神。哦 ，OK， 我们重点就是说，不要害的这么好的一个医疗团队去救人。好，卖敢波台波及波台，卖给海，这是两回事了。这现在不是两回事啊！你现在军事就已经被人家去告了嘛？你告你当然要面对嘛。李先生，我再做一句话讲，我来讲，李先生，随便一个路人甲都可以去按铃申告，我告你李先，偷了钱，偷了东西。你一言了，我也告诉你一件事，你就是现在为止，你就现在，但是不是检察官？你要告谁了？不是所谓的，不是检察官这样讲。录音流出来，你要告谁？不是昨天是一个。不能搞不清楚现在到底怎么回事。这两件事情，刚才这是监听、窃听。还是内鬼。好了，昨天那个我讲一句了，我讲一句。但是违法三个，不管任何一个单位，是另外一说。违法是一层次不一样。违法归违法。我现在问你，这三个东西到底什么东西？
嘛，没有关系。你们鉴定，你们定位是监听，我们不管窃听，我们不管，我们不管，我们只就定位，我们只就不要他就是违法。OK OK， 他就理论上来说，你到现在为止还说什么叫集权国家？等一下，监听叫集权？等一下，等一下，就是违法嘛？清楚，就是违法没什么。这一部分我不，那是蔡壁如个人的感受。我应援这一部分不要谈了嘛。昨天出现这件事情，刚谈到叶克膜团队，我真的拜托各位，用真的是用人民的心情，不要用选举团队的心情来想这件事。昨天柯P要打电话，要昨天出现那个清理后，那个叶克膜团队的人人心浮，因为这怎么会哇一周干出来？柯P要打电话给那个他的组长，就是这个叫蔡碧如，这个蔡碧如也想打电话安慰几那个另外一位刘医生啊，他叶医生，叶医生了，我立刻被我阻止住。叶克膜是每天在台大救人的，他怕大家心里浮躁，他就很哎呦，怎么会有这种东西？那我就说，那你们知道他们现在什么反应？我们都怕有人去。我说你柯P，你敢打电话过去吗？我说你打了，人家会解释成你要安抚叶克膜继续好好作业，要救人吗？还是会觉得柯P忍住了。我们当然要找有另外一位医生，立刻跑过去跟他们讲，请他们心里一定要平静下来啊，因为这件事情是我们选举所惹到的。柯P把话转，就说这个，如果你想想了，他本来的意思希望叶克膜团队继续能够做他正常作业，这个案子请问对叶克膜有没有影响？如果他再这样耗下去，台大医院每天的急诊室，各位，他那位现在这个叫做，你看我讲乱了，我这个名字这样过来过去，你说这个叶克膜之母，这个叫蔡碧如，他是每天领导的，因为柯P已经不能，对不起，我再没关系，没关系，慢慢说，慢慢说，因为清楚讲明白了，来救人是柯P在现场的，现在蔡碧如每天要在现场前的后啊，前的后的，他是他们这个团队要救命啊，好要查逼啊，那就查嘛。OK， 可是不要影响这群人，居然出来那个监听没，而且就在他们办公室七个人的监听。蔡部长说不要开记者会了，是你们柯P又要他开记者会，本来他哪里需要跑出来，不是你们自己做的。开记者会是人民的权利，上面在说的。开记者会是人民的权利，谁说的？是他的录音出来的说的嘛？什么录音？所以那个录音就不要，那是早期的。我讲昨天那个监听以后，人家你觉得那个办公室会不会人心？哎呦，我们怎么在地下室讲的话都可以一字一句、一字一句记下来，心里会有影响吗？所以各位，我希望大家稍微用一个比较平常心，选举是选举，可是已经到了这个地步，我们知道不能这样下去。OK， 我们真的觉得不能这样下去。就是说你要工作了要继续安静工作，你们要惹我的就来惹我，可是呢，真的不要这样子。我们也希望这个案子早点结，让叶克膜149啊，不是叫做 MG 149，叶克膜团队能够清白，解除了一切的压力，好好的继续在台湾工作，好不好？对，选举就是这样子。那个连胜文之前讲那句话，现在可以奉送给柯文哲先生。哪一句？这些哦，不是小菜，也不是咸菜、前菜。其实大菜还是后头啦。哦，还有？我想应该还有。OK， 不可能就这样子嘛，哈。没错，我们的黑老师希望说这个事情赶快落幕。显然他们聘用一些大律师啊，顾立雄大律师闷啊，我觉得也是相当是精准跟厉害。那第一时间他们主动来跟检察官来联，不管了是不是他通知，他至少主动也配合嘛，主动配合或是提供资料，是不是搜索？我觉得正面这个意义不大，就是说检察官他只是要发现犯罪事实，采取怎么样一个动作，我觉得这个是可以斟酌的。譬如说他可以去传讯，可以去拘提，以前可以就讯啊，我去问你都没有关系，我的目的是在查有没有犯罪嘛。那蔡碧如小姐这样子配合，她当然检察官说我要的是资料，只要你提供给我，我干嘛搜索？我要的是特定资料。所以到这边没有问题。但是我对于柯文哲阵营第一时间讲说水门案对接近了，接近水门案，我觉得讲真的讲太快。为什么？因为水门案大家知道啊，就是利用情治系统得知对方的竞选策略，影响选举结果嘛。那显然这一个窃听是内结所为，或是对方阵营的间谍和联谍所为，或是情治人员所为，都不知道。
你完全不知道，你就不能讲说，哎，就是怎么样。就像我们在指责这个柯文哲贪污一样，为什么从头到尾我不敢讲？嗯，因为我没有确切证据说你贪污啊。嗯，我当时我是坚持说，哎，可能有恐涉逃漏税之嫌。嗯，那洗钱是你自己讲。但是柯P他们昨天有讲到，对手阵营无所不用其极啊。我想两边都是无所不用。这个扣帽子了嘛？不是有提到这个，就是是不是真的让质疑到这一段？我们不要用水门案的这样的名词了，好不好？因为我们不能用水门案。没有，我不是这个水门。我是问题是你们是柯P讲了说接近水门案，接近嘛？我这样说了，我现在代表柯P，你们来说是水门案，我们是随便说的水门案，你要改掉。对，我改掉，就是说接近水门案，我们干脆水门案这三个字都不要用，拿掉，拿掉，把它改成深水区。不是不是，我们真的，我真的，因为我真的不知道。我现在这个时间不是，我现在这个时间点，我真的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居然有人在 before， 居然那样子，闲话家常也可以录那么一大段。好，没关系，那形容词我们不用。那如果水门案是指政府做总统的人主动去做，好，那我们不做这样指控。OK， 好，那可是我们还会去了解一下，因为我们需要保护自己嘛，所以我们还会了解，所以我们先暂时不要用水门案。可是不讲，我们说我对手不用，对手就无所不用其极，怎么说？我们不要用这个名词哈。今天我们就是说，好，如果这件事情它是犯罪的，是违法的，不管是发生在任何人的身上，尤其是指标性的政治人物连先生。还是我们任何一个人，还是都应该要说这是违法，这是不对的。嗯，我认为这第一个原则，你不能够还利用那个。我们还没来得及说，你就扣我帽子，我们不用，无所不用其极啊！这你们讲的。你讲，你讲，让我讲完嘛！你的发言，让我讲完嘛！让我讲完一下嘛！你讲完一下，你有你的时间嘛？对，拜托说。但是就这整个事情怎么这么的巧合？这一集的一周刊，一周刊你看出来的时候，等一下，我讲，我讲话，你们两个这样不对嘛？来，妹妹。为什么这么巧合？这个事情那一周刊刊出来的时候，就有那个夹报，就是夹报，就罗委员的东西。那罗委员供呢？他也不选举啊。这些事情这么巧合，对不对？这你不觉得太妙了吗？而且再加上候选人本身，你照理讲，你说这是对任何一个人人权都要维护，我们都应该要谴责这件事情。结果你不是不但不谴责，你还运用那个对话，还拿出来做选举的操作。哎，这样本身的这几件事情，谁获利？如果罗淑蕾不获利，谁获利了？我们这样讲。OK。杨老师，我们就来看，在今天我们就看到这柯阵营他们是主动把这资料呢给了检方。那么这样的一个动作之后呢，是不是可以让 MG149因此消弭争议呢？我认为不见得了。就像刚刚杨老师讲的，我们并没有办法控制检方的这个侦办的这个速度嘛。那我想罗淑蕾也不是一个大学刚毕业的一个社会新鲜人啊，他之所以会提出这样子一个控告，他一定也是做过一番功课的，是吧？所以你要说这个整个 MG149这是完全是空穴来风，似乎也不可能，对不对？所以也不要太低估你们的这个对手他在证据准备上面的这个能力嘛，那所以他现在主动的提供这证据，就像刚刚姚老师所讲的嘛，那么当然这个竞选阵营都希望这个事情能够快一点结束嘛。啊，不过李希大哥，你刚刚讲说，哎呀，这个检察官有检察官的这个办案的这个速度啊，这个其实不能够这个样子啊。这个任何选举大家都知道，这个政治人物常常会利用司法的程序来做对他有利的一个选举策略上有利的一个部署。对，检察官不会受我们的控制。所以在选举期间的控诉案件，检察体系有必要有义务。要很迅速的完成侦办，因为就算是事实或者不是，刚刚姚老师其实他也很放开心胸讲嘛，他说这说不定也会起诉嘛，那起诉的话真的平常讲可能就是对柯P一刀毙命啦，对，都当然有这种结果了啊，所以我认为这个检察官的确是应该要加速来侦办。杨老师，对不起，同时今天的这个动作，包括姚老师刚才一直强调说蔡碧如那些资料是主动跟检方说他可以提供所有这些。这个动作基本上会不会把昨天一周刊所讲的有没有在沙盘推演，甚或有用到词叫串供的，会把这个整个事情就已经抵消掉了？就说用这样的一个态度去把这件事情给压下去了，没有这样的状况。一定会有任何的单位、任何的组织，如果发生这种被人家控告说有做假账的嫌疑啊，这种情况，你内部人一定会去做沙盘推演啊。那只是说这个提出这个泄露这个资讯给这个一周刊的这个人，他的动机他的用意是怎么样？假如像刚刚啊这个我们这个立法委员所讲的啊，那他这个是泄露这个秘密，那假如这个事情证明的确是有违法的这个情势存在的话，那这个提供资讯这个人
变成是一个吹口哨的一个提前示警的人。我们才一两个礼拜以前，我们在讨论这个假油事件的时候，不是就有人提出来说，我们要把这个政府要立法，要保障这些提供资讯内部资讯的人嘛？啊，对，所以这个我们原则要一贯嘛，不能说因为今天这个阵营是因为有参与选举啊，那他提供资讯就不对。那所以这个最后还是要看啊，这个案件的本身啊，是不是有违法 ？NG149是不是有违法？假如是有违法的话，那这个人我觉得他没有错，他提供资讯来提醒这个社会大众。假如这个后来证明说，哎，这个根本没有，他是断章取义啊，拿来那就有诬告之嫌了。这点，我觉得这一点啊，柯P阵营应该要主动的去提高。这一点，要是柯P在刚才的那个资料上面不是讲说要请您去警察局报案吗？那个我就因为报案是要被害人嘛，我不是地下室的，他要你带着那些，我要去跟他们讲。对啊，结果今天他们在处理这些资料的事啊。哦，哎，他们早上在跟会告，哎，他不一定，因为我要知道告什么啊。告谁呀、啊？我得先搞，因为我要跟他们在商量。今天我正在联络，我在想，哎呀，他们正在忙这个资料，然后还要去搬电脑，然后他们搬电脑一直搬到下午两三点钟，我已经出发往这里走了，我怎么可能等到那里？可是我一定要跟被害人，因为光那个录音带里面就有三个人嘛，但还有那些没有播出来那些，那所以这个被害人是可以告状，说是谁来窃听我不能告嘛，可是我可以提供法律的专业来协助他们来去告，如果他们真的要告的话，可是我脑海里还在想，因为我今天还在想这个资料的事嘛，那个东西还有那么一段时间嘛，所以提供资料最主要的，今天我专心的提供资料一个最关键的是什么，因为我们自己曾经公布过资料嘛，对不对啊？那至少检察官先可以第一时间判断，我们公布的资料跟你现在搬走的整个电脑你是不是符合嘛，也就是我们如果公布的有那么十件哦，还在电脑里面，你们没公布啊，那就表示我们当时公布就不实了嘛， okay, 你懂我意思吗 ？OK。所以单凭这一点，我也希望早点厘清嘛。也就是我们开诚布公的都公布了，所以那检察官都没有来看过嘛，有记者照过相嘛。那我们希望检察官看的都是我们公布的，就表示我们原来所谓坦坦荡荡的，我们希望在检察官面前也是一样的态度，那能够尽快的来厘清这些资料。OK， 好，那我们常讲说一雷破九台。我讲说其实两大阵营要面对所有民众检视的都是那个态度的问题，前面我们现在要看这个，待会儿我们要来检视包括连阵营在面对到所有财产方面一些质疑到底是怎么样，可是这件事因为刚刚讲到说是不是所有在包括有没有涉嫌到是有监听窃听，不管你要用什么样的词或非法录音，那是不是柯P刚才在新闻里面讲说是有请姚老师说那是不是要协助他们这些人要不要去告，这些目的是不是都要透露出的，就是我们常在节目里面讲的是那种态度上面一些问题呢？来，怀萱。好，就先来看的是在昨天的时候所看到一周刊一出刊之后呢，所披露的是这 MG149 的相关人员日前在这个台大医院办公室就进行沙盘推演，那么对话呢遭到偷录并且是外泄。24号这一天就跟柯P说啊，他说不应弄到每个人好像都被窃听，这已接近水门事件，对手阵营的负面选举已经到了无所不用其极的地步。到了今天的柯P又说，他说不管办公室被装窃听器或者有人监听，总是造成以前的伙伴不必要的恐惧感，将会提告，已经请姚立明去警察局报案，让真相可以被知道。所以明凤，这整件事情到现在来讲的话，还是回到那件事情，柯P他们做了这么多的目的就是要去透露出那个所谓的坦荡态度的问题，就只是这个样。是啊，是，但是是为了要表明说自己是清白，所以他做了这些动作的态度嘛。OK。那不过我们也回头来讲，就是说我们希望这个整个在选举里头，我们没有办法去组织说这个司法的步骤可以停下来或是往前走。可是那我们希望司法可以有一个比较合乎常识常理的一个进行嘛。那反过来，我们也希望，我们也不可能要求说。哎，你司法可以配合任何阵营去做任何调整嘛？所以你任何阵营去祈求司法去配合你的角度，这恐怕也有点太不切实际了。我坦白讲，就是你，我先讲一下，我们在实务上哦，律师有一种做法了。我们实务上律师有一种做法，就是我希望案子快，是
我就三天发一个那个状子给警方或是院方，就是说请你快，我三天发一个，他一定会很烦，你到底在干嘛？我们讲，我们就只是希望当事人希望时间能够快一点，对啊，所以麻烦你就，我们只能这个样子，就可以主动嘛，对，因为只能够不断这样，在实务上我们只能这样子，对，没有错。但是问题是你要他配合你啊，问题是现在选举里头，他如果这样子，可能又被对方说，哎，你是不是又配合你？问题是你公开又讲出来，请他快啊，是不是？哎，现在有对，没有违法，这个话讲，没有违法，那个现在是这个速审法，我们来讲的是，他就是不枉勿纵，对，当然，不能讲现在快要慢，那真的变指挥官。对，你当然以旧法论法可以这样讲了，但是问题你讲出来之后，好像就说，好像干嘛说你讲司法一样，好，我第一次到此为止，然后另外对于检察局去报案的事情。我觉得你怎么可能不报案？你告诉我，我觉得这太离谱了。我跟你讲，这不管是从政治或是台大医院一样，本身有人去装了录音带，我们全部都是同事，然后去偷偷装录音带去录别人，这不管是政治有没有政治目的，或是只是一个报仇，都是一个丑闻。不管是政治人物的丑闻，或者是整个台大医院。都是一个丑闻，你怎么会不处理？那我就要告，我刚才想到这个，我一想到我就想说，这个人的动机，就像刚才杨老师提到的，这动机我们都要去检验嘛。这个人如果你偷偷录音，你是对柯医师非常不满，不满到了极点，你觉得柯医师根本就是 NG149里头有贪钱，有干嘛？我觉得你已经到了面对到这个东西，你就要站出来，你可能必须要站出来讲，因为你已经可能面临到犯法的问题了，而且你已经牵动这么大的事情了嘛。那你如果说你还怕什么，我职业丢或怎样？我相信，如果你去面对法院的时候，你还是要面对嘛。所以我觉得说，你今天觉得可以是这样不是人，你要站出来讲。那你站出来讲之后，我们才要检验你的动机是什么嘛。那如果你不是这样，你是因为收了不当的利益，你才做这样的事情的话，那就根本就是一个政治丑闻。所以今天我觉得今天就是很奇怪，一周刊过去，陈启祥拿录音带去指控林义士是有一个人的，那今天只有录音带有被指控的人，可是那源头去哪里了？如果今天这个源头没有出来，我们怎么知道这件事情它揭露的程度是什么样子呢？那这个人动机是怎么样？我们怎样去判断这件事情事实？如果这个柯医师真的有问题，这个人应该勇敢的站出来，我们都会挺你。但是如果没有，你是有所谓的对价关系，或是不当利益，或是你要报私仇，你整个在台大医院里头做这种事情，根本就是国家的医院里头最大的丑闻嘛。好极了，他就叫你告。好极了，好极了。谢律师啊，我如果今天三点半或者三点钟打个电话说我今天又不能来了。你不要闹了，那你不要闹了，你会就这样回我吗？今天我真的，我昨天不是就这样？你昨天对，你要处理事儿嘛，我知道。杨老师，我必须提醒你一下，到警察局报案了、啊，不一定要上班时间了、啊。晚上也可以跑，晚上也可以跑。不是，太顺了。我昨天晚上把他的话一讲，把他戳破了。你看，他本来还想的想动人一点，不是戳破。你们真以为我们晚上是什么？选举晚上没有活，我每一个活动都要做，而且我要找到这三个人。你知道吗？刘如意今天就给我打电话。刘如意昨天就跟那个台大叶克膜团队请假。请假到下礼拜一，到现在为止我还没找到这个人。为什么？就光明的，我不知道，因为我联络不到他，可能到南部去，可能回家回娘家去了。他休假，他半休假，他本来就休假。所以检察官，所以今天是蔡碧如报的电脑，也把刘如意，因为他不在。然后，所以如果检察官是搜索，你认为他会饶过那个刘如意吗？当然，他一定把那个人也叫来嘛。你来问，因为你才是真正记账的人，都没有嘛。他只是跟蔡碧如讲说，等他休假上班，你就跟蔡碧如一起来，我们再一起解读这个。好，这个讲不讲？他就帮他抱走了。我今天也要找的话，我也要找到人嘛。所以太顺了。我昨天不是要参加昨天跟你一个的，对不对？这个你可以作证吗？我是不是临时就打个简讯告诉你说我实在没有办法到了？我是每天是激动的，我巴不得我今天有时间。OK， 好不好？那所以大家不要觉得你们我不懂了，我去告人你们也逼我，你们给我一是科比讲的，叫你提告，你交代你去办了，科比所
请我帮忙，好不好？不像你们一样的，不告我就你就是有心有鬼。哦，你们实在是，你看，你们给我一点，我还没有说的话，你又给我塞到我嘴里头来了。我这是敏凤希望，我谢谢敏凤，想说敏凤啊，不是我谢谢敏凤，我谢谢敏凤。李委员同意吧？好，同意。这是关于台湾的问题。同意，明凤，给我一点时间，好吧 ？OK。明天一整天，我说不定都不见得会，因为柯P礼拜六早上出国。对，我总算，也许那天，我现在巴不得他出去三十天了，好，咱随便讲，开玩笑的。OK。议员可以帮忙，因为我真的想休息啊，我真的想。OK。那可是他，我相信我明天有，至少到明天中午以前，我是不可能的。我现在还是开学时间。没，要处理，要处理了。你会处理就对了，一定要处理嘛。所以，是不是给我一点时间？我会去处理法律的。对，你要讲啊，你说你要处理。如果刘如意这个礼拜不从南部回来，这件事情是公众利益的事情，绝对不是说你们可以私聊。我已经听到你恐吓我了。我没有恐吓你。对不起，开玩笑的嘛。所以我一定会去。如果刘如意下礼拜才回来，才找得到，我就下礼拜去办。好不好？ Oh, okay, 我会去办这件事。好，所以各位讲，非常我们看到这件事情呢，就柯P已经表态，就是去报警。那么姚老师说，是一个时间，如果是 OK 的话，他也会去。你们看到吧，柯P这次一反9月20号，他第一次听到消息了以后就说了，对手阵营负面选举已到无所不用其极地步。那我很好奇了。那好像柯P好像了如指掌哎，这整个过程呢、啊，都是我们对手阵营啊所使的手段了、啊。抱歉呐、啊，我们一直在讲，到现在为止，就刚才你们的，我讲司法侦这个什么侦查要不要是到底是收出来什么，我们都不讲话。我说我们能讲就是说希望勿往勿重。可是你们的解释方法，我们学法律当然懂嘛，就尽量的想办法以闪开被侦所谓被搜索嘛，因为那是负面影响，所以我们也不讲话。就是你们这是你们怎么解释？因为没有搜索票嘛，这不是他没有搜索，这那有搜索叫搜索票才能搜索，你这点懂吗？检察官来的时候吧，哈。对不起了哈，这检察官呢，如果他出面的话，你就不是这样解释了嘛。这我们就不说嘛，检察官可以没有搜索票来搜索。我们要回到检察总长也不行啊。来，你讲完我再讲，我再讲一下。听哥回到什么？你们不是，我是吧？我真的也同情你们了。我先复印一下，我还是回到这边，我还是回到这边来讲。到底被窃听？还是被偷听，还是被监听，还是你们自己内鬼流出去被自己偷听这个流出去的，你们自己都不清楚，结果你们现在突然说，是对手无所不用其极的手段，请问证据在哪里？这一句话是柯P说的，他这句话我们不需要解读了吧？他就是说，就是我们连阵营我们在搞的，拜托了，下流不会下流到那种程度了。你们有本事拿出证据来，否则柯P讲这话，他就直接负原则。你把它收回去。OK， 这才叫公平嘛，对不对？你们现在你要摇头了，那比方说，你拿到证据的话，我就说你拿到证据，我们就照着证据走嘛。OK， 我们先问一下，这整个事件对谁有利嘛？我刚刚就一开始就讲，今天如果柯文哲不选举，什么事情都没有嘛，这很简单的道理嘛。但是金元兄啊，我换我讲，换我讲，你还没换，本来是我在讲的。但换我讲，这你讲一段的嘛，换我讲。我讲完，你每次插话这样不对的。我没插话，是我还没讲完嘛。他已经主持人，他已经要求我讲完，要不然你讲话再回，好不好？来啊，好吧。这个你刚刚讲，这我就说，今天罗淑蕾他就自己讲，他也不选举啊。那罗淑蕾干嘛花那么多钱？哎，一周刊的广告费很贵的。哎，出了一个这么精致的一个文宣，夹在一周刊，就恰好就昨天这一场。不管怎么样，瓜田李下。那这样整个的事情不是对连胜营有利的话，对谁有利呢？我们先从动机论来探讨这第一点。但是第二个，不管今天这个是窃听内结论的，我们不能够预设立场。我刚刚只是就公共利益这样的一个作为侵犯人权、妨碍秘密，对这个隐私，这个就是犯罪的行为，是3年以下这样的一个有期徒刑。而且这样的资料照理讲是不应该再公开的。好，但是我们的立场从头到尾。就是坦荡荡，但是我这边要补充一下，因为昨天蔡正元委员在这边讲一个事情是错误的，我更正一下，他就是说，哎，你不是说要请是可以来查吗？为什么罗淑蕾的人去的话，你把阻挡在外，把门来关起来？错了。因为我就是讲了，我们从头记者从头到尾都在那边。OK， 我说明一下，我们在那边本来就有音乐会，我说我们在那边一边弹音乐，演奏音乐，而且准备茶水在等待。
等等，然后呢，因为那个需要隔音，需要隔音，没有，但是有讲过蔡委员昨天晚上还这样指控，说你把铁门关下来，啊，不让我们去。这不是这样事实，因为我在现场在等待，而且是有备有音乐来茶水，那个是隔音，而且门另外一边有一半是打开的，非常大的门打开的哈。但是呢，是媒体记者里面也有架设，他们的机器都在那边，但是因为人来，他们总是先冲上去要去访问嘛，在这个走廊上在堵住，所以不是我们堵住他，是媒体要问他们的话，所以这件事情一定要是我们是坦荡荡等待。我想哈，姚总干事是学法律的。刚刚提到的，很抱歉啊，我就没想到应元兄啊，在这法律上的这个立法委员做这么久了，他刚讲说，因为推定谁得利啊，是谁得利嘛，说推定是我们干的嘛，至少还有个无罪推定基本概念吧，这东西他会用这种方式去解释，我实在是我觉得很诧异啊，这第一点。第二个动机论，说因为正好这个手感出来了，然后说你啰嗦又怎么样，所以呢瓜田李下，如果今天选举是用这种方式啊。一元兄啊，我就跟你讲了，那我真的就不选了。你可以用这种方式随便推度，可以推论了，因为你们会得利，所以就一定是你们干的。我没有说他干，我说瓜田李下。没有，你刚才讲的，先讲钱，我合理怀疑，后面你才讲做动机论呐。合理。我们希望的是就事论事。好了，我们提了，也许你们包括媒体讲了，也许哎是或是内鬼啊，结果你们又回答了，啊又没有证据，所以我们不能这么说。啊，奇怪了，那我们说我们搞的话，那你要有证据啊，结果你没有证据，就说是我们干的，那你们自己不是自相矛盾，那变成什么？你想说什么就说什么，你们就变成皇帝了。OK， 那我就打击这整件事情合理嘛？我一直想同一个媒体的报道窃听，居然罗淑蕾知道当天，他也不早一天哦，他也不晚一天哦，就当天，因为这个媒体已经有数个月没有夹报了，他花百万。在这一个新闻头和封面新闻，而且印刷精美，这夹报发出去，哦，花百万，你也有消息了。不管怎么样，没有嘛，你看看有多少份，让民众看看一都看有数字出来的，表示说你有证据啊，真的是乱讲啊！为什么那么多巧合？真的是，实在是，为什么蔡政也会替罗淑蕾这个去我们总部要查这个，这一直在辩护？这些都是巧合。好，我刚刚就讲说，看起来是很多媒体已经对你们这个真的起疑了。现在不是就一个媒体报道啊？好，我跟你讲，因为两大阵营在面对所有人的检验的时候，都会表示出一种态度来让民众看。那刚才从 MG 四九，包括昨天一周刊的登，然后今天你看到检方约谈了蔡碧如，那资料刚姚老师他们在强调是他们主动就拿出去的，这些要表达的是一种态度问题。那接下来连阵营在面对到所有的质疑。表达的态度又会是什么样子？我们同时来看，在就是新新闻周刊最新的这一刊，它上面写的说，假如我像他一样有钱到算不清楚，一个问号，他们讲是连胜文的前世今生。好，那这个里头，明凤，这里面提了很多的东西。第一个包括提到说，精卫 TDR， 对，大家现在都已经快变 TDR 专家了。好，他提到一个精卫 TDR， 他的意思是说，连胜文动作摆得很大了，就已经告诉你说，他跟他太太卖一股，他就退选，没有比这个动作再大了吧？那等于是断头退选了，那但是这里面开始质疑的很多，就包括说，那除了你，那你的公司或有没有什么公司或投资的基金或什么，有没有卖这个类似这样，然后甚或包括他有没有证照的东西，他的意思是说，你有没有证照，那关乎你可以干到摩根斯丹利一个类似副总裁这么高位置，为什么连基本证照的，他在质疑这些事，在这过程当中，大家会觉得很怪的地方吗？当然不会觉得很怪啊，因为他单这个 DDR 有没有卖，他都愿意用退选来做赌注了啊。那其他的事情也应该用同样的标准来检验的嘛。退选啊？对啊，就说你愿意摊开来说，你为什么只挑，你愿意只挑 精卫 DDR 在台湾的部分做退选的赌注，好，就好像你还有100%的把握这件事情，你 OK， 你才去做这样的东西嘛。那你其他的部分？你为什么也不比照办理呢？那如果你比照办理，也到他来检验嘛？因为你现在证明了你2009年你海外资产 Investar 这部分的持股，你并没有报，你并没有申报啊。所以今天我觉得对于你连胜文的东西，绝对不是因为你是有钱人，我们只是要求你做你的方式，可以在未来担任，如果你是担任4年的公职的时候，我们有机制、有透明化去监督你嘛。
过去我们讲说这个民主政治跟这个资本主义，我知道他过去都在这个资本主义头做金融操作嘛。但是我们现在要防的就是说，你不要拿我们的民主政治去搞你的资本主义，越搞越大嘛。所以我们今天的检验就是这样，你申报一亿多的财产，你很多人都不相信，那你有没有自，你过去有没有记录说你在整个转移的下面被人家抓到你有漏洞？是有的嘛，比如说你这个2000年的时候，联方宇把他的房子转到你名下，然后因为你是成年人，所以连战在选举的时候可以不用报这笔财产，然后或者说你在2009年报的时候跟2014年你因为2005年就有 Even Star 的那个股份，可是你并没有申报，所以你被抓出来之后，你自己你要不要怎么解释为什么你只承诺金汇 TDR 台湾的部分，香港的部分你要怎么弄，你要怎么说明嘛？云凤，您质疑金汇，他当然怎么金汇这部分如果有，我就退选。案件计酬一码归一码，哪有说你好好，我全部都比照办理？不可能啦！我就讲个以前的一个例子哈，马总统要选总统的时候啊，第一次他特别还没被起诉之前，我们好几个党籍委员想要帮他背书，或在党团一字排开，或大家讲的铿锵有力、慷慨激昂，那我突然脱口讲说。马总统，我本来想讲说，如果被起诉，我就辞立委。我心里想，可能会被起诉哦。马上说，不要说马总统，如果说马嫂庄美清被起诉，我一定辞立委。后来马总统真的被起诉。有人，我上政论节目 call in 那时候 call in 打电话进来说，季国栋，你不是说马总统被起诉你要辞职？我说，你把那个袋子掉出来看一看，我讲的是庄美清。我跟你讲哈，其实政治人物讲话，我不是说我们故意闪躲怎么样。其实很多事情就是故意闪躲啊！你听我说哈，那是一个智慧的一个判断呐。当下来做一个，你该怎么决定？因为现在大家都在比态度了，对，就现在大家都在告诉所有的人我有多坦荡的态度。现在只是在比这一个态度 ，emoji 的问题。对，啊，两边都要拍。对，可是他已经讲两边都要竞标嘛。对啊，但是你总不能把自己最不利的那一面拿出来啊，不可能啊！我告诉你，这件怎么吵哈，都是一个过程啦。我就把这个事情直接讲白好了啦。重点是柯P有没有重要的话被录音？如果被录音的话，大概就。我们现在在讨论金汇 TDR 不是吗？我先讲那个嘛，我先讲到这个嘛。如果柯P有，对，我先讲柯P嘛。OK， 所以你今天啊，不管是蔡壁如也好啦，刘如意啦，他们怎么讲？纵使啦，这两个当中有一个被收押，我跟你讲啊，你还记得马英九总统当时的特别会也有人被收押，早上当选，那其实呢无关宏旨，重点是他本人，你其他的人没有办法搭上线的话，你很难跟他追究。那另外你说你好，今天讲到连胜文这件事情来了好了，你讲金汇好，或是说啊 Even Star 或是其他的相关的财产来源，竞选金汇或是其他的不当的利得，我告诉你啦，除非能够证明违法，不然的话，众人有人说哎呀那个是前客啦，那个是抽佣金那种，我跟你讲，做生意人哦，本来只要不是不法的。送，我看本来江美秋的感受，那个题目你现在是要民众的感受的问题。最低标准，你就是依法吧？最低标准就是至少你到现在没有办法查到是不法。那你不要拿2009年你们漏报嘛？漏报你要有证据啊！你有你2009年的这个知道吗？刚才质疑的，等一下我们让观众朋友看一下最近连胜文在哪一些项目有人在质疑的一些东西，让观众朋友看一下，先跟大家一次回应好不好？来，凯娟。好，来看的是外界都很关心连胜文的财产部分的问题。我们来看的是这个柯P啊，他就邀请说是不是要公布财产这个部分。连胜文怎么说呢？他说要跟柯P对赌，要找台北市会计师工会来查核，看柯呢愿不愿意。他说他愿意，我们再来做。另外有关的持有这金汇 TDR 的股票呢，遭到质疑说是不是涉及这个内线交易这个部分。好，来看连胜文怎么说呢？他是说啊，持有800张股票，若我个人和太太蔡依珊名下有卖出任何一股，我就退选。结果就遭到质疑说，不是没卖股票就无法坑杀散户，只要透过他人围标，配合海外金权人脉，一样能够大赚一笔。另外还有外界质疑，这投资的这香港 Even Star 公司是不是亏损的状况？那么他要说的是，公司分两部分，惨赔是指的是2005年草创时期资产管理公司，因为人事、租金等这管理费用支出，导致这个资产管理公司赔钱，但基金公司本身是赚钱的。来，兄弟，还有包括刚才敏凤讲的，有没有曾经有漏报啦，或什么类似说的？因为这要一次做检验。我先回应了哈，这次选举是
林雅堂跟柯P雪，是连战跟柯P雪，还是连胜文跟柯P雪？我们都没有问到谁，我们只问到2009年门肉爆啊！我现在就回忆了嘛哈，先我们先把今天还讲要定义好，定义清楚了。本来这个事情为什么到后来，胜文会讲说，我就对赌啊，赌到我断头啊。本来你前头柯P今天 MG 149一直解决不了里面，我想是里面还记得，我第一次我就说这个就一次说清楚，你不要弄了一大堆的这个玄虚或者是门槛。好了，到后来这样，你看我全部都公布了，可是呢，只有拿到连胜文的授权书，我才能查。你外界他都反应就是，你既然公告了嘛，都已经公的贴在墙上，一般来讲很简单，一个上网，一个是印成册。给了你所有来的人给你嘛，就你好好查嘛，就你设条件是引起的是不是我们的质疑啊，是今天是民众的质疑啊。好，第二对我们来讲，我们怎么解释都没有用嘛。你现在看刚才嘛，不是没卖股票就无法坑杀散户，只要透过他人围标配合海外金权人脉，一样能大赚一笔。这一段我再解释一下，因为我这几天有听到有很多人在解释这个的意思，是说因为林胜文是说我个人跟太太，所以有人在质疑，意思是说，那除了你个人跟太太，那有没有你包括第一个，当然就是你刚刚讲到底谁在跟他选，但也有人讲说，那你其他的你自己至亲有没有？还有人说，那你有没有投资公司是你的投资公司，也有买精卫的 TDR， 这些有没有卖？所以有很多是提出像这样一些。所以我们的也很清楚，就刚刚讲的前团说的，柯P愿意找会计师，因为总要公正，哎，你讲你的，我讲我的嘛，到底是谁是真的叫有公信力？众说纷纭，我们就找有公信的，好比说会计师管理，这个我们相信嘛，会计师的专业，找他来一次解决嘛。后面的我们刚讲了，我们要现在解释，怎么解释也没用。好比说刚讲的，我们都有东西，都有资料，其实清清楚楚。但是呢，我们怎么说？那尽量是 gay， 就好比说刚才提到的，他的这个资产管理顾问那公司的部分，他是赔的是指的那个资产管理顾问公司那个。我只问你，2009有没有漏报？2009年有没有漏报？一般是大吃精卫的股票有没有？有没有漏报？我不知道，现在我不知道。但我还是这样讲了，我现在我要回应你的是什么？他就说得很清楚嘛。今天你答应了找公会计师来，如果我有盈利，我有不实，我断头了。今天你现在好了，问题很遗憾的是啊，你到现在柯P到现在好，我们一讲这个他就开始说了，不要小鼻子小眼睛。奇怪嘞，我们现在是你既然一直挑战我们，认为我们不实嘛，那我现在就说，我们就把我公职。2年的工资，包括现在做申请的，这个我们这个申报的，全部这些项目嘛，我们讲是项目嘛，我们全部公开了。请会计师，你也一样嘛，可不可以一起来？会计师公开查账。查完了以后，好比说，像质疑的嘛，因为会计师介入查账的时候，他们如果有疑问的时候，我那天也讲了嘛，请柯P跟我们一样，我们都同意所谓的授权书。Okay.任何会计师，只要是你们提出的项目有疑虑的，都请会计师去在场嘛，就不要我来说嘛，免得我到时候就说为我自己。我到现在为止很遗憾了，没有回应啊，然后现在还是丢这些东西啊。那我们都已经讲了，我都不许跟你不断头了，对赌嘛。OK， 不要闪嘛。OK， 刘老师，我们就要看的是他们联营这边就直接拿出来，就是说，哎，这边是有这个台北市会计师工会要来查这个账，那么要问你们要不要接招啊？台北市会计工会是谁呀？你要指定人吗？还是你知道罗淑蕾是什么单位？罗淑蕾那个单位叫什么？是全国会计师，全国会计师，全国会计师就是了。你这你还记不记得？你还这一讲就把会计师全部都给他污名化。我就是要讲罗淑蕾啊！我就没说，真没说叫我罗淑蕾来查账。不是，我就告诉你他为什么推荐这个啊！所以你们不要再隐瞒红三军那个账，最后就是罗淑蕾推荐的台北市会计师。工会，那你指涉什么？所以我没有指涉施明德，我没有指涉什么，我是指涉罗淑蕾，这以为很漂亮。来，我们找一个会计师工会来查。你们也有认识的、会计师工会？不要玩这种，这实在太，我们都已经全部公布了，我们都欢迎有人来查了，都有记者一张一张把它拍下来了。你们结果结果你们总共只讲一句话，我们来对赌，什么都没发生啊。我们请你把你的资产，就是说你们从不要久嘛，因为你在台湾现在待不没有很久，你就从原来你做那个悠游卡的那段时间的收入，海内外的收入，你告诉我们一下，为什么今天这个钱呢？这很简单嘛，你的花钱、支出、收入，你告诉我一下嘛，
因为我们全部公布了，不要闪躲了，对不对？20年都这样，闪躲，对不对？你公布了就好了嘛，你公布了，我也公布了，我们再拿来找人查账嘛。你要公布嘛，我全公布了，你不公布，然后我们说找人来查账，你觉得这样对吗？嗯。第二个，我问那个连胜文，我再问一次，我已经在每个台都在摸了，他们这你每一个人回答，请问他在海外还有没有钱？刚才讲的公布你要去查嘛，就是查。Evenstar 还有没有投资了？我们授权书啊，同意你们查。对对，这个这些这么简单的，你只要把投资那个，他说赔光了嘛，嗯、他不是说他说他在 PTT 那个网站说什么赔光了，那$700万赔，那你就把那个这收支吧拿出来，那个账单不就好了吗？我赚赔光了，好了就很简单了嘛，这么简单的证据都没有。客观的讲，你们公布的东西未必都是真实啊。可是我敢公布，我们敢公布叫人家来看，现在而且人家还拍照，越查越多了。而且我还找去给那个给检察官，越查越多了、哎。我们希望你也跟我们一样公布就好了嘛。第三公证人来啊，那怎么样？不是更简单？李先生好。不是越查越多，本来就这么多，是你有哪一个部分出来讲，但是罗素也至少是3个月以上了嘛，他这么专业，而且那一天呢说要来看的时候，还是邀了一堆会计师在他办公室，还让媒体知道说他是一堆会计师，你都看了嘛，你就拿出一道毙命的东西嘛，我们是说任何的竞争、竞选还是对赌，爱公平啦。要在基础点要公平嘛，所以说今天你从你的1亿4000万、1亿3900多万。正确一点，你到底这些钱是怎么来？既然你在台湾，你的薪资所得有没有这？那一下子又说你全部赔光了，那你这些钱又从哪里来？你从海外汇过来的，还是老父母给你的都没有关系，父母给你的你就赠与税，那海外汇回来都有凭证嘛？对，这些东西你讲清楚。如果这些财产就这样的，你看，因为他现在跟你对赌了，我没有问题啊。他要跟你讲，你这些都公布，你这些公布，我们就来查嘛哈。你看 TDR， 你的 Evenstar， 你的基金，刚敏凤有讲嘛，你在香港拥有金位是6%多，将近7%。那么换算起来是有4500张啊。4500张，你在这边是就800张，800张还是后来大家给你说，哎，不对哦，那个有一个是就900张，没有800张的哈，你才说啊，因为本来是500张，后来又加上这个现金增资，所以两股可以换一股，所以把全部都换了，所以加起来200多加500变成800张，你都这样讲啊？那问你说你钱从哪里来的时候，你说你没有报，因为都赔光了啊，现在又不一样了。现在是你们现在就已经提说 ，Evenstar 在香港的那个金汇 TDR， 他们持股有6%多。然后我这两天有听也有媒体朋友讲说，那个持股6%多是不是有降低了一些？就是说你们已经在提说，你是不是降低一定是卖掉才会降低嘛？对，所以你们就质疑，那你们就直接把质疑的讲出来，就他们就要讲说，所以我们有说嘛，就是查到了，我们就是刚才讲了嘛，没有，就是我们断头啊，就是个人啦。他们现在我刚刚一开始就讲说，这几天会听到，就不是在针对他，因为他敢说要退选，如果要退选，肯定不会我这样讲好不好？他们现在质疑的就其他，我们这样讲好不好？香港的部分嘛，连战先生的家族，我就以他这一代，他这么多女儿还有儿子，对不对？连慧欣啊，还是姐姐妹妹啊，这个弟弟这些，那么你有那么多的基金。那么多今年的董事都不是连胜文，都其他人。哎，我们的文化不会对长子这么样的勾搭啦，不会说都偏爱其他的孩子，都不对这个长子好一点。27岁，你当Morgan Stanley纽约的这个副总裁，然后你说你没有证照，你没有办法亲自操盘，没有专业的操盘，因为你学法律，你在财经方面就修了8门课。那在这么大的一个公司，这就是我们讲的嘛，裙带关系嘛，资本主义的裙带关系。温家宝的孩子女儿，这个朱镕基的儿子朱云，江泽民的孙子，没有嘛？今天 Stanley 又不是他家开的，换我讲嘛，我们不是讲他开的，我讲完你要挑战没关系，我要强调就是裙带关系嘛，你凭什么？今天就讲嘛，如果你的爸爸不是连战，你凭什么27岁在摩根 Stanley？ 当然不是你家开的。OK。那个温家宝的儿子也没有开摩根斯丹利，朱镕基的小孩也没有在那边开这个摩根，但是《纽约时报》啊，所有的这个都说出来，这就是所谓的亚洲的裙带关系。然后你把这些现在搬到香港，香港这个你的精锐，那下面几个基金，对不对？那这个都是整个的，这个都是一些政商关系，包括这个中国的政协委员的儿子，对不对？所有这些都是混在一起。来，你要回吗？我真的不晓得还要回什么呢。
这种战术，乌贼战术到这种程度，其实很简单，我们就听不讲，我就不讲他这个，我叫一般好了。OK，我们一起投资，今天我来参选，我的财产就对要对这个社会大众公开，这合理。假设我们一起参选，我的其他的这些股东们，对吧？他们也都全部都要来申报吗？嗯。现在看起来你们讲讲的都变成这样子了，细节我现在不知道，我没办法回答。但我说过了，连胜文为了停止你们这种叫无谓的抹黑、这种乌贼战术，想得很清楚，我就断头嘛。然后说了嘛，会计师找来嘛，就是你能信任第三者嘛，你来查嘛，查的时候你们的疑问，你就透过公信的第三者去查嘛。嗯。要么我现在怎么解释？你还说啊，又开始讲了，又开始扯到大陆去了啊！拜托了。今天是连胜文选的，这也不是温家宝选。连胜文四十几岁了，不是说两岁。你们的公共财产，所以啊，他就过去两年的财产，这样公平吗？你要我海外的所得，你放在基金会的所得，你交给其他朋友托管的所得，不要用年的哈。这个叫两年，他已经说得很清楚了。一亿四千万先交代，一亿四千万怎么来？一亿三千九百多万先交代，好吧？那我们就来办嘛。好，柯文哲有讲啊，这些东西在地主点评的，我们就来查。是公信力有公正的，可以来，可以，这合理嘛？你们先公布。OK。所以杨老师，我们可以看到，像金卫 TDR 这个是不是也是很难把它讲得清楚啊？这个像刚刚李委员讲的，就是大家在立足点上平等来公开这个彼此的这个账目啊。比如我必须我做个旁观的人啊，我这样子来观察，我认为就算说两个人大家都公开啊，不见得柯P阵营就会占到便宜啊，恐怕啊还会吃亏了。因为连胜文参选了，对他家的形象啊，大家都已经知道了。对，今天连胜文他的钱，他不从他祖父、不从他父亲那边移转过来，他今天会这么有钱吗？你今天如果做个民意调查，80%的东西里面一定有鬼嘛，一定有弊嘛，这大家都知道的事情的嘛，对不对？那所以你对连会不会再造成负面的这个形象呢？我认为不会，我认为打击的情况不多了。OK， 打击到了这个机会不多了。可是对柯P来讲，柯P是一个亿。什么金氏记名医生，这个白袍下面的这个这个医生出来，这个关心这个社会大众的这种形象出来参选的，你如果一查的结果，你这个 NG 这个149里面，哎，果然是有这个公账转私账的这个情况，不像你讲的这样的一种廉洁的这种形象，那是对谁伤害比较大？对，以连家的这个财产的转移，哦，我们今天大家坐在台面上，大家心里都很清楚嘛，台湾的这个80%以上的家庭，大概都有做过这种事情，对不对？这父亲买房子的时候是挂在儿子的这个名下去买的，这台湾人接受这样，就整个社会的这个情况接受这样的。我们甚至来讲说，哎，这个马无夜草不肥啊，人无横财不富嘛，对不对？连家今天这么有钱，他的罪过就是他有钱嘛，那有钱一定是有这些狗皮倒灶的事情，一定是有的，这个大家已经心里有准备了。所以你如果一查这样的话，第一个，在社会的价值观念觉得，哎，他妈他家就是有，我就是不喜欢这种有钱人，那他的呢已经不支持他了，那个票也影响不到啊。那很多的人就觉得说，哎，这个台湾人的做法就是这样子，父传子，子传孙嘛，啊，对，这大家也能够接受，所以对连所造成的伤害也不大。有没有违法呢？我相信他的这个律师团呢早就看过了啊，所以他才会说，哎，那我们来查账。可是柯P NG 149是在没有预备的情况之下被揭发出来的。OK， 我记得刚出来的时候，姚立明在这个节目上讲过好几次啊，哎，罗淑蕾的话我不回应。我今天已经回应很多了，你非得回应不可啊，对不对？事情不断的在发展。你的我一定回。你们的当初的预想，你们认为说这个事情，哎，是个小瑕疵，一下就过去，没有想到又发生什么监听啊，又发生什么事情，一直在火烧，所以弄到现在，你希望这案子赶快结束。对，因为你没有提防到，可是连这边呢，你们今天所有的指控，我相信他都提防到了。OK， 廖老师，你刚刚，哎，我现在我只是想拿个这个资料给大家看，就我先看一个好了，今天就有两个了。什么？什么东西呢？今天就两个，我根本不要讲别，这是官方机构讲的，你看那个标题叫什么？连没有申报even star资产，然后连怎么回的？他说因为当年的股权不具价值。$700,000，哎，好吧，那你就那就是你这个嘛，那你可以弄啊，那我再找，那我再找一个，那我再找一个好不好？诚实嘛，那我就一个一个找就好了，因为这都不是我们讲的，这是人家的，一个一个找，我再录完嘞，所以了嘛，我再找，那我再讲一个，我又不要找，我再讲一个，金管会又罚了他100,000，为什么？
因为那个叫什么？那个刚才讲的精卫 TVR 香港停牌禁卖，台停牌的意思就不买卖了。嗯，台湾还在卖，他还在代言，所以他说你为什么人家都停牌了？这个消息是这个是真的。曾中明今天讲，曾中明是叫金管会的，我看看，我看看，所以他说今天千万不要乱说，这个要罚，麻烦。这个他晚了一个小时，就香港停卖，你要马上这样，否则曾中明就讲说香港停卖，曾明啊，对不起，曾明忠，哦，难怪我赶快确定，难怪我没找出来，因为我等下就我说明，我说明，那你先讲，我来，就是在2014年。好，香港这个精卫已经就是类似停板了，就下市这意思的时候， okay. 因为他在台湾有这个 TDR， 所以理论上要同步要向我们的金管会报告。嗯，他是晚了48分钟。嗯，好，不就是这样的一个状况下，他就违反相关的规定。那罚谁？罚这样的一个公司啊。对，就是罚公司嘛，因为跟他确认是罚的是谁，这个公司啊，就是罚公司嘛，罚金卫，对啊，你们怎么不要张冠李戴啊？对，罚这个公司啊，罚这个公司，因为这个公司连胜文先生他在香港有持股，嗯，那在台湾他代言的时候一度7个涨停板嘛，这个涨停板的时候，他当然现在讲说哇，我叫你卖，嗯，啊，我的告诉你要动算，你要就我叫你代言过，我叫你搞倒闭，代言我少代言了，你只要讲一个我就找一个丢脸，不要要回应他，又要找。代言了，这话要精准的。然后他的话，他弄落水啊！那我把代言，我把代言的话也讲出来。他说，他说，因为在香港的价值被低估，在台湾应该是比较好的，这就是他讲的话。可是香港后来被停牌了，这就是他讲的代。我现在讲在台湾代言，因为话都停牌了。香港，他在香港，在香港停牌，停牌了。这个我没有一路查，可是他停牌就表示有问题过嘛，对吧？一个上市公司，那是精卫公司，你们现在把它扣在那个什么连胜文的头上，因为他在台湾高调的停牌了吗？和精卫的董事长有没有停牌？和精卫停牌吗？和精卫的董事长甘远先生很高调的在台湾的电视，而且在他受伤之后，并没有很久，一个半月。就已经站出来向大家说，哎，这个香港低估台湾不错，所以啊，打开来被7个涨停板，啊，不牢固，下个从18块多降到3.6块。那这个叶元修，你就要负原则了。我负原则，啊、我负原则了。每一个数字他只有去证实过，每一个负数字都负责任。可是刚才过程当中，明凤负责，明凤特别要提的那些的意思，明凤你需要讲的是一个态度诚实的问题。对啊，你2009年你明明是你还是持有这个 Evenstar 也有精卫嘛？那你那时候是。是悠游卡公司的董事长依法申报，你是没有，你海外资产部分你报无哎，嗯，那我们今天就在质疑，就是说你不要，你背后一些操作，我们当然已经没有办法监督了。可是你明明应该要申报的，你都没有办法诚实申报嘛？那你今天又唱高调说我有卖掉一张我就退选，那你其他部分要不要说清楚？这里哈，这里我来部分要不要退选？来，那我就直接回应了，这个我想可以，嗯，好，这上面很清楚。伊芬十大资产管理公司过去净值为负，嗯，股东优先任务权不具价值，依据公务人员财产申报法4014条第14条的规定，认股权需价值20万元以上才需申报，因此2009年时依法无需申报，嗯，不是逃漏不报 ，OK， 好不好？这个先我要跟你要聊清楚，他这样回答可以吗？那好，那我觉得就是说你今天。什么事情都叫做依法不用怎样，可问题是那时候你作为一个悠游卡公司，而且你那么复杂，我觉得你今天到了2014年，到了什么都有机会说明，你还是要说明嘛。那你什么事情都说，所以我们依法，然后呢，请这个大家来怎么样讲？请会计师来查。现在无需申报的时候，我当然就不会申报。对，但是我对，那你像这种情况，那像这种情况下去，是你会觉得说，好，你什么事情都不用依法申报，依法都不用申报。我回应你哈，我相信你会关心，就是说态度嘛，诚不诚实嘛。今天他对盛文来讲嘛，我这些都是按照相关的规定做了。但是呢，我从来没有说我没有股权嘛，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他现在讲很清楚啊，因为我讲的你们不相信啊，我讲的也不具公信力嘛，你挂在墙上也不具公信力嘛，所以我们说今天我们愿意嘛，大家来查嘛，嗯，有公信的第三者来查嘛，查了如果不如我所说的嘛，他愿意断头啊。可是今天柯P呢，他不回应啊，所以你叫我们怎么办？
我们再怎么讲，今天坐在这里，今天下次来说还在讲这个事啊。那我一说了，我就断头嘛。那第二个，那是他，你看林书记讲很清楚，我们现在讲的这些范围，等到你会计师真的查之后还有疑虑的时候，我愿意签同意书让他去，好不好？好比说询问银行等等的，他愿意做啊。他现在应该是说，你们要帮忙是说让科比就一起，大家面对公正第三者嘛。对，所以他就才是正办嘛，对不对？我觉得是说你连胜文，你应该法律依法对你连来连家来讲，你今天要面对这场选举，你家财万贯，你敢出来选举？就像刚才杨老师讲的，就说什么NG 医生是没有准备的，那连家是应该把财产东西都准备好的。人家在质疑你的时候，马上就可以提出解释的。我同意嘛。好，那你现在到现在说法，因为那个时候他那个时候不是现在嘛。那我好，那你们都是说依法怎样怎样，可是问题是，大家的观感会怎么样？你们什么事情只要这个合法的弄完之后呢，就可以依法不申报？今天大家对你们指引就是这样嘛。所以啊，我刚才回应你了嘛。依法律是最低的。你现在问2009的时候，依法是最低的标准嘛？他那个2009的时候，因为是悠游卡公司，他是照了这个做嘛。那个时候也不是要选举啊。现在2014的申报的时候，我们就说了。那科批的 NG149那些内规也不知道要选举，你们就拿出来做文宣呢？一样啊，他们也没通过我们啊。同样的标准检验嘛。所以我现在回应你了。不是吗？现在我回应。同样的标准检验。你现在要回应我啊？我们已经回应了说，我愿意断头嘛。我替你，那你还要我怎么办呢？我替你放回去，你要告诉我怎么办呢？我愿意断头啊！好，来，立伟，可以了哈，可以了哈，来，换我回应一下。明凤正在说，你都说依法，你是最低的道德标准，没有关系，依法。哦，我就说我们让民众来检验嘛。你依法，你安民经济事情还不依法嘞？我跟，我要讲，我们是底下。我的工叫你去查嘛，我就叫你拿出的时候，你就是说洗钱贪污什么东西，你就拿出来就一刀毙命嘛，我就接受嘛，对不对？但换我讲了嘛，你要换我讲完嘛，不要这样，你要问，我就说那些东西，行够，你都说了，讲三个月半年的啦，我就讲你依法，我说我依法没有车子嘛，依法我没有房子嘛，我好几百亿的人依法没有房子没有车子，那气死这些年轻人嘛。为什么年轻人支持度会赢这个科比会赢那个连胜文赢48%？就是我依法没有错，我申报依法，因为我没有名下没有车子，依法没有名下没有房子哦，我只是住地堡，要开保时捷，我没车哦，丢这种不丢，我完全补只要3870万，哪里来？你想清楚嘛。科比有讲哦，科比不是说不能吵，大家来没变节改变这台湾的这个选举文化，科比是乐意奉陪，但是说所有东西要在一样的基础。你不要说财产都转移掉了，对不对？然后说你都没有财，就像我举这个例子吧，我依法就是没有房子。李委员刚才讲的这个很简单的道理，李委，我再讲一个和这个有关系。我管理基金管理公司这边都亏本了，所以没有钱，所以负值嘛不用报。但是我一方面又宣传我的这个基金得到很多奖哦，就每年都得奖哦。他今天不讲，每年都得奖哦。这边赚了多少钱？这边赚了，这投资报酬率多少？基金公司是分开啊，这两个是分开。所以说嘛，你不要当人家打混。当人家像你说，我们跟你讲的清楚，你们都打混。九百多的时候，你说你有出售台，你就讲解释说啊，因为500多，270啊，这样讲。那这边当时说你为什么没有报？你说我亏光了，赔光了。然后当人家说你管理能力很差的时候，27岁就凭关系当副总裁的时候，你说我一直都得奖。所以你讲出来不清楚，把它书面化，北庄红旗龙公布料，大家来查。好，我们一定接受。我一定接受，我相信总公司也接受，科比都讲都接受，只要你所有该公布的财产、竞选经费还有所得都公布之后。李委员刚才所讲的这段内容，纪委有一段讲的就是，其实我们从2012那场选举就一直讲说那场选举的胜负。到最后就是社会观感四个字，结果打到最后就是这四个字。那现在看起来，科比阵营刚才一直不断诉求，就是你都说依法依法依法，但是那个 kimoji 的感觉，包括刚刚讲年轻人如果听到你住这里，然后开这个车或什么，然后你就说依法我不用申报，会不会造成这个就是印象上面的一个分数了？我讲过好几次，很诚实的讲哦，为什么到目前来讲，表面上的民调不一定很准、但至少表面上民调那么多是，就是连胜文稍微输一点点。那输这一点点，我们百思莫解嘛。台北市蓝大于绿，这是几十年来的一个现象啊，怎么可能一下子改变呢？哪怕好吧，你说中央执政的绩效，我坦白讲，你说马英九总统这个前第一任的绩效跟现在，我觉得也差不多。第二任不是坏到哪里去啊？也不可能就是直线下坠啊，不可能嘛。上次好多面还赢了17万多，怎么可能这样子？所以我想，应该是所谓他权贵的形象。
早就在整个评比上，本来这个分数之前就已经预扣掉、预扣的了。嗯，所以其实刚刚我同意杨老师所说的，就是说你现在再继续打连胜文他的权贵、他的钱的财产，我觉得在十分有限的，非常有限的。胜文我跟他接触，坦白讲不是很多。连连爷，我对他很非常了解。他帮他第一次站台，他讲什么？他说胜文不靠连家，我觉得他讲的是真心话，就是说他没有从我们连家拿钱出去做投资，没有错，他可能用到连连爷的光环，可能用到他过去的一些人脉。有，嗯，我说哪一个人在从事一些经商行为，没有用到长辈的一些余荫呢？一定是有嘛。这个东西，就像杨老师说，不能苛责啦。OK， 我一句话，就一句话，我就顺这个纪委员的话，就像这个新新闻，这个不要说我们讲的，他这边就这样讲嘛。钱世新生，他这上面的小标题就，假如我和他一样有钱到算不清楚。就是你刚刚讲那句话，这不是说一般人讲的，这是事实，大家的印象。要是要不说，我当然同意哈，说，有些人有一些长辈的余荫，所以这个没有什么好去谴责的。可是我们为什么会提到金卫一 TDR？ 为什么 Even Star 绕过一个去，然后钱也不晓得是不是在投资里以后真的赔了，还是说把用人头投资的方式隐藏，这个不知道。可是你知道他第一个证件是什么？台北市成立一个控股公司。嗯，他又利用他的金融专才去如何如何。我先不要讲他怎么赔掉700万美金，然后啊可以帮台北赚。台北市政府如果他来做市长，成立一个控股公司，按照他现在搞 Even Star， 金卫 TDR 的作风，这个是我担心的。因为这种财务操作，这种方法，到现在我们完全不知道它那个透明度，这个是我们担心。所以如果今天他纯粹的他自己因为余荫做生意，大概今天也没有人挑战他嘛。先挑战的媒体几乎，而且他这一段话是在自己在 PTT 讲，每一个听到的人都在问他，哎，这怎么回事啊？那怎么回事啊？你的钱到哪去了？那个金卫到底是金卫为什么会在香港停牌呢？金卫那个金卫后来怎么起了？你在台湾怎么一点担保没有？居然可以提了个30亿贷款了？每一个人都要提问题嘛。嗯，那这些将来是不是你做了台北市政府的市长以后，是不是更做的会更多，或者更让人质疑？这个才是真正的关键。如今天你一开始上还没上来，第一个证件就我要成立一个台北控股公司，这个让人觉得心里有点毛毛的。你的作业都是这样作业的，所以这个是大家要质疑的问题。所以不是说他有钱如何，不是说他今天透过香港一个 Even Star 投资到金卫，然后搞一个到台湾来发行金卫 TDR， 而是说他你整个的概念，将来的台北市民需要知道你会怎么操作。那你就把现在过去操作的方法跟大家讲嘛。现在就是台北市真的需要一个新的领导人出现了，因为我们的负债比，你们现在讲这个东西只是一直想要去抹黑这个人。他成立共公司是要经过议会审议通过啊，不是自己能想干就干的地点。第二个我要回应的是，他很清楚啊，Even Star基金公司2009年、2010年、2003年 ，Asia Hedge 评为亚太地区十大最佳基金啊。基金呢？那你会跌到说没有申报？说讲赔的，想赔的时候，你们还是要赔的。讲的是管理公司嘛？多少？你们为什么要老是把它互联故意混在一起呢？我还是回到刚才管理公司怎么把台北市赔掉的嘛？很简单，像他说的，五万户的房子。啊，可以，公营住宅是要1000亿，请问钱从哪里来啊？我告诉你怎么来。今天啊，我等一下说你。我要说坦白，因为在台北市，我很清楚。我也很清楚。你们那个扯得太远了，我要说的不客气。我大企业家都掌握。今天连胜文提到这个，我觉得这就是真的有财经背景的一个年轻人提出一个新的世代的需要，这叫蓝海策略。怎么说呢？我们现在好比说刚刚提到的，我们现在出入做不要急啊。不需要，他不是做经纪人嘛？你们还是要他打模糊账嘛？他经营他做的是什么？做的是并购，做的是非
所谓的股票买卖的那经纪人是的身份，他当然不需要经纪人的证照嘛。我们没有讲说要把证照，那慢慢查，那你慢慢查吧。那我们都这个我们很欢迎你们查。当然讲说，你知道，只要选举，总是会有人说会不会有赌盘的一些问题。他也讲到，台北市现在看起来民调是柯P暂时领先连胜文一些些，但是媒体上面昨天一周刊说的，开的地下赌盘是在讲说连胜文要让十万票，等于说要赢十万票以上。可是今天媒体也有讲说，在柯P阵营里面做内部民调，最近这一连串的一些事情，到底对于两大阵营会不会有什么影响？刚才纪委员讲说，接下来对连胜文是只会往上加分，没有什么好再减分的过程，真的会是这样的吗？来，怀萱。好，这两天是柯阵营内部民调，我们就要来看这当中支持度的部分。在9月3号这一天呢，柯P是43%，连胜文是31%。那么到9月17号的话呢，是柯P42%对上连胜文32%，两个人相差10%。那么在看好度的部分，在9月3号这一天看到是连胜文是40%，那么柯P是37%。9月17号这一天变成的是40%是柯P，那么连胜文则是36%，两个人相差4%。杨老师，看好度现在变成连胜文领先了，然后这个是有倒过来了。那如果要是讲说支持度的话，本来是差12%左右，现在是差18%，这半个月左右。刚才纪委员就讲说，你们再怎么打连胜文，再打财产，再打财产，反正再怎么打，他不会再往下走，他只会再往上走，是真的会这样了吗？对，我非常认同刚刚纪委员的这个分析了。因为以台北这个蓝大于绿的这个局面，以这个连家的身世啊，连家的这样子长期的在政治上面的人脉跟这个组织 ，OK， 以国民党的这个组织这个作战的这个能力，结果这个连胜文的这个支持度居然只有30%，是落后这个柯P10%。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柯P是个医生，是个政治的素人，对不对？又是个无党籍，也没有政党在后面给他支持。那怎么会输他这么？就是因为刚刚大家讲的这些林林总总的这个形象所累积出来，我们对权贵子弟的不喜欢。OK 啊，我们对他们的财务操作的这个不满，所以这些问题已经存在在那里。所以那看好度呢，就是说，哎，虽然说这个连胜我非常不喜欢。可是柯P现在好像开始有一点这种迹象，也开始慢慢暴露出来。这个 NG149如果不赶快处理，所以这个姚立明才会说，哎，这要赶快给他速审速决啊！如果不赶快处理，那很多人就开始对这个柯P的这个就开始感到怀疑了。那么这个是不是会使得这个柯P将来在最后投票的时候会输给连胜文？这不无这个可能性的。OK。然后再一个也是值得我们去探讨，就是说，因为这个连胜文这个权贵的形象啊，他的家世的背景，使得很多支持连胜文的人不敢表态，啊，虽然我心里投票会投，哎，对他投票可能会去投，他不敢，他就讲了没面子嘛，哎，你怎么会支持这种权贵子弟呢？哎，今天这个社会要靠自己努力去打拼的，像这个拿家里的钱的，你怎么会支持他来？我不敢讲啊，对，可是我心里面想说，哎，我觉得他可能比较透懂一点，或者他有政党的这个力量在后面啊，那柯P是一个这个素人啊，讲话又乱讲啊，说不定也会这种想法，所以你在问我看好度的时候，OK，因为我自己支持连胜文，我不敢讲，所以你认为看好度，我说，哎，那看好度还是连胜文。可是连胜文本来的看好度在前一阵子，柯P是支持度跟看好度双赢，对，所以这某种程度表示最近一连串的事情确实会产生一些像你刚刚讲的影响。对，就大家就看他这个危机处理的这个方式，好像并不是很处理的很好嘛。对不对？那就开始衍生出很多，所以这个事情不赶快结束，对柯P阵营来讲的确是有杀伤力。Oh, OK， 好，不过杨老师，我们来看的是现在可以看到两个人的支持度呢，好像真的是越来越接近了。当然了，这个，我不晓得你们刚才公布那个是什么哪个媒体啊？我们没有，我们完全自己有自己的公布的嘛，因为我们是滚动式的哈。那我就先不说我们自己的这个自己内部的东西，可是选举各位都知道。最关键都是最后一个月，甚至最后两个礼拜，那现在都在打大方阵的作战嘛。哦，那我也在内部，我也在这里讲过，没有赢到15%不算稳定。所以我们当然很认真的在看待每一份民调啊。那我们当然希望民众能够用两个标准。来表达这次台北市长的选举，就像我以前一样，我从头到尾，包括很早的选举，在跟泰顺在一起选举的时候，其实都讲，你不要去管那个这个现在别人的看法，别人的说法，你自己去找或者去
因为现在资料太多，证件在网络上，什么都有，你就认真的自我判断，哪个是属于吹牛的，哪个是属于可行的，也就不要。我每次号召或者我在演讲的时候，我就跟所有的选民们说这一点，你就自己去判断。然后我也希望你出来投票，不要浪费了自己的投票权。那今年为什么会这么冷？我到现在我必须说，国栋兄，我不晓得你怎么判断，因为我发觉今年实在是感觉到非常的冷。没有，今年全中华民国就有连胜文跟柯文哲两个人在选举，总统嘛，选总统嘛。可是你不觉得吗？感觉上好像变成是这个样子。所以，可是我希望投票率还有一定，因为这个怎样表达出这个真正的民主的样态嘛。这两个部分我是在最近的几个谈到民调的时候，我特别强调了部分。OK， 可是这整件事情，星哥，你们接下来在策略上面还会一直在财产上什么 NG 四九啦，在问什么？还会再去讨论这些吗？还是，可是你说这一波的下来，包括就算你说柯P有没有讲到一些女性方面的议题，可是你看他女性支持度，如果照最近一些民调分析，他还是赢连胜文。你们未来有什么包括其他的一些策略要走吗？基本上来讲，我们这个 MG 四九本来就不是我们的主所谓的主战场，我们的主策略不是嘛？ Yeah. 这个是罗淑蕾他去丢出来那个时间，你看他丢的时间，老实讲我们都不知道。这个是我不需要在这里隐瞒或者故意。所谓的掩饰什么，他我们也不知道。你没看到我现在有一种比较特别的眼光吗？你的特别眼光是你快后悔没听我的劝嘛？因为那个一周刊这么精准，我的老天，前面几个月不分，后面不就在人家那个地方就出来，实在太准了吧？第一次我就说劝你了，柯P的事情。他丢出来哈，你赶快一次说清楚。接着我你记不记得还自己说了，我还跟柯P讲不准他回应，你们弄到今天这样，那我们还陪着你们玩。那你们现在策略就是把他严胜文的这叫什么？这叫抄家嘛，起底啊，是几代都一起抄的嘛。我们也接嘛。好了，问题是我们说了，你又不信啊，你们又不信啊，不信了我们现在好了，严胜文也一样啊。这一次啊，两位素人啊，我觉得有趣的是什么？周边的团队都不素了。好了，说是我们胜文就很简单了，连胜文就那这样，那我把都拿出来，找一个公信力的单位嘛，我如果说不是我所说的，我断头嘛，这是对他来讲，他也是，那就一次解决吧，就不要他老在这里头。可是星哥，如果要是他们一直不接受，台北市会计师工会或什么或两大阵营现在都还在讲说，那你就要不你就先公布那个，要不你就找。如果还是这样，那这件事情就这样一直搭就。主持人，这个我想哈，主任大律师你应该很清楚嘛哈，所以现在就说到底什么样的动作，那个定义叫做公正嘛。好，那很巧，我们说台北市会计师工会，你们说不信啊，那就你们再也提建议嘛。就是你终究要有所谓第三公正的单位嘛，你才能够把东西拿出来以后，由他来审视一下到底是真是假，或是对是错。要不然现在的话就这样，他们挂在墙上，然后说没有我们的授权书，他们就被他查。那我们很尴尬的，好像变成我们这两个阵营这样的，兄弟好嘞，我不出证明，他不接受别人来挑战了，这不是很奇怪吗？好，我们希望的还是什么？这种魔政策叫什么？泥巴战，你们说的这种泥沼式的打法，你们尽快结束了，我们没有意见。连胜文这么长的时间，我像我个人来讲，我还常常陪着他在地方上是一个里一个里在拜访。我们也在做这个工作，然后告诉他们我们的想法是什么，然后听听他们的做法，想要就是民怨，人民到底还有一些什么样的怨恨不满，我们希望吸收。然后呢，他们想要什么，我们尽量吸收。我们现在都在做这个工作，因为你终究一个台北市市长，最后你还是要对这台北市负责。那你如果能够得到他的支持，很简单，他要让他确信你能为他带来幸福。OK， 这是我们目前的做法。我稍微补一下，因为我刚才在讲的时候啊，那个投票率，我只是这样子说，可能好多人不明白我为什么强调这个。我把这个最近这四届哈16年来的投票率跟大家看一看。你就会发觉，其实这个民调，很多人就想说，哎呀，民调好多人还没表态。事实上你会发觉，其实台北市，你看啊，除了那个三个，因为那个绷紧的不算啊，那个绷紧的那个叫什么？那个是赵少康的亚洲，那个绷的非常紧，几乎家家户户都被绷紧了。所有人都带出来，所有的八紧，你看七成已经是定点了。
七成已经是顶点了。嗯，所以换句话，这个大家看到这个啊，就这样子过来的年了，六成五到七之间啊，六成五到七之间。这两个人支持度如果是四十几、三十几，那不就已经差不多？差不多。所以其实为什么会要这样？我为什么讲投票率？就我还是希望投票率往上顶啊，就可以比较呈现出真正的。那个跟选举比较类似的结果。OK， 好，不管怎么讲，这场选战还有大概六十五天左右，六十五天以内还会再发生什么样的事情，或是在这六十五天，那还有什么机会让大家再一次检视这些参选人？我觉得这是大家可以把握的机会。非常谢谢所有来宾，也非常谢谢观众的收看。接下来请锁定新闻追追追。